我管了3年的仓库，最后背了一口30万的黑锅。他们说旧货卖不掉是我的错，可后来我才知道，这些没人要的破库存会把我送到一个连热水都稀缺的地方。林婉和，别墨迹了，赶紧签字。30万亏损，凭什么让我签？仓库你管的，货少了账乱了，你不负责谁负责？婉和，郑总也不是针对你，你先签了，后面再慢慢商量。这本账不是我做的，仓库账不都你管吗？你现在说不是你做的，谁信啊？6月12号进货，07姜茶200箱，你这本账写120箱，照片是当天拍的，后面货架上还堆着80箱，少的不是货，是账被人改了。林婉和，说话要有证据。入库单、盘点照片、系统导出的原始表都在这儿。你什么时候备份的？你改账之前。仓库内部资料，谁让你私自拷的？你让我赔30万，我总得知道自己赔在哪儿。把门关了，今天他不签，谁都别走。婉和，别硬撑了，你一个人扛不过郑总。工作可以不要，黑锅我不背。你别给脸不要脸，一个仓管真以为自己多重要？停电了，这仓库不会漏电吧？闭嘴！拿手机照。外面是什么人？少管闲事，把门关上。姐姐，我娘快不行了，求你发我一口热水。林婉和，你给我站住！门外有人求救，你听不见？先把字签了。姐姐，我给你磕头，求你给我娘一口热水。这是哪儿？门外不是仓库后巷，这不是我那边的地方。旧货仓绑定成功，绑定者林婉和，仓门开启中。当前物资：07姜茶、保温毯、旧棉衣、压缩饼干。绑定者林婉和。姐姐，我娘真的快撑不住了，就一口热水行不行？起来，别跪，碗给我。林婉和，你疯了！那是仓库的货。你让我赔30万的时候，说这些全算我头上。慢点喂，别一口灌，他身上太冷，先捂住。娘，你喝一口姐姐给的热水。多谢，多谢姑娘。姑娘，也给我家孩子一口热的吧。有吃的吗？我们2天没见粮了。都别求了，他门里有那么多东西，肯定不缺。大家都看见了吧？里面有衣裳，有吃的，他一个人拿着，咱们这么多人等着挨冻。退后！退什么？你既然有，就该拿出来救人。我会拿，但不能抢。哼，大家都快没命了，你还讲这些？别急，姐姐刚救了我娘。小丫头懂什么？她要是真好心，就让大家进去拿。里面东西不是无限的，现在只有这些，老人、孩子，冻得最厉害的人先用。凭什么你分？凭这门只有我能开。别碰！吓唬谁呢？锁了，门自己关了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林婉和，你搞的什么？你看见了，再乱碰，大家什么都拿不到。谁知道是不是你做的手脚？是不是动了手脚？你可以再碰一次。锁死了，今晚老人孩子冻着，你来负责。阿穗，扶你娘到墙边坐，你帮我看着，孩子站左边，老人站右边，能走能扛的，先别伸手。好，我看着。姑娘，那我们能活过今晚吗？能不能活，看大家守不守规矩。一个外来的女人，还真想管我们？我不想管谁，我只管这门。想活就排队，想抢，一件都没有。他撑不了多久，
东西在门里，他总有看不到的时候。第一晚就有人想抢门，那我就先立规矩。一个破门，还真把你们吓住了。刚才门自己合上的，你没看见？谁知道是不是他弄的？那你再碰一次，你碰，门再锁一回。今晚这些老人孩子没毯子，大家就都记你头上。姐姐，我妈还冷。阿穗，你先扶你娘靠墙，老人孩子往左边站，冻得说不出话先过来。我知道。郑总，那边又向仓库外面了。走，先出去。现在走，阿穗他娘撑不过今晚。现代侧通道不稳定，即将关闭。现代侧通道。林婉和，你今天跑不了，账的事儿没完。那你把假账拿稳了，下次见面我会一页一页对。现代侧通道关闭，重新开启条件未知。回不去了，那就先把今晚撑过去。封锁解除。门开了，快点进去拿！谁敢抢？今天一件没有。姑娘，我家孩子真扛不住了。我知道，所以排队才不会乱。现在东西有限，第一，热水先给老人孩子病得厉害的人；第二，毯子先给冻得最严重的人；第三，能动的人搬柴、烧水、守门、干活、换棉衣。都快饿死了，你还让人干活？能动的人不干活，不能动的人就活不过今晚了。姐姐，她拿衣服。放下！我家里人冷，我就拿2件。你家里人冷，别人家里就不冷。我怕排不到。现在给你2个选，放回去，排队，或者抱着2件走。以后这里的东西，你一件都别领。我排队。能动就去搬柴，搬完回来领。这样分倒还算明白。明白什么？他是拿东西收买你们。你也可以干活领东西。姑娘，你自己也吃点儿，先给撑不住的人。娘，你吃。阿穗，你也吃，你还得帮我看队。姑娘，热水和毯子只能顶一阵，后半夜风从北边灌起来，这庙挡不住。你是谁？裴照，以前在营造坊干过，会搭棚，会看梁柱。他腿都瘸成这样，还搭棚？腿不好，不耽误看风口。要什么？大块防雨布、绳子能支起来的架子，后面要柱子还能用，绑在柱上，先挡一面风。等着。临时仓储物资可取出，提示：取出后不可自动补回。用完就没了。4个人扶架子，2个人拉绳，老人孩子先往西墙挪，别站北边，风口在那儿。就这几块破布，还真当房子住？愿意帮忙的，搭完先领热姜茶和棉衣；只看不动的，排后面。我来。娘，这里风小了。确实没那么冷了。现在看着行，等雪大了就塌了。这边压了3道绳，雪落下来会往外滑，真塌也先塌外墙，砸不到人。你说的这么清楚，以前真干过？靠这个吃饭。里面还有位置没有？孩子和老人先满了，你能走，先帮忙看火，火不灭就有姜茶。我这么大年纪了，你还让我看火？你刚才喊的时候挺有力气。带上。这是给干活的人。你干了。
挡住了，真挡住了！姐姐，棚子没塌。先过今晚这一关。才一晚上，得意什么？一晚上救了很多人。你别进来，刚才门锁的提示你也看见了。我站门口。救火舱刷新完成，今日刷新：绿布、简易净水管、净水片、手摇灯、旧铁锅、针线包、种子包、小袋细盐。没有量。提示：刷新每取物次数有限，今日可取物次数5。一天只能取5次，拿错一样，可能就少救一个人。这些不能直接填肚子，但能换粮。都是什么？能把脏水弄干净的东西，还有盐、铁锅、针线。城里缺这些，尤其是干净水和细盐。能换粮？能，但城里掌柜的不好说话。那就明早进城，不要银子，换粮、药、木料和铁锅。他还真有新东西。提示：落点周围人群混乱，安全等级低。这里不能久待。明天换粮，后天找新地方。破庙撑不了几天。先换粮，人活下来才是最重要的。他要进城，那就看看他能换回什么。绿布、净水管、净水片、手摇灯、细盐，今天就拿这5样。你不是说一天只能取5次？所以不能乱拿。粮食没有刷出来，就拿能换粮的东西。姐姐，你要走吗？去城里换粮，你帮我看着队，老人孩子别乱跑。我能看。姑娘路上小心，城里人也不一定好说话。放心吧。就这几块布几根管子能换粮，别到时候空着手回来。我空不空手回来和你昨晚想抢门没关系。我那是怕大家没活路。那今天你守火，火灭了，老人孩子喝不上热水，你负责。凭什么我守？你昨晚说自己年纪大，年纪大的人守火比搬木头合适。阿穗，有人闹就记下来，不跟他吵，等我回来。我记得住。哼，拿个小丫头管人，真把自己当主事的了。我没让他管人，我让他记账，账比扫门管用。你腿能走到城里？慢一点能走，城里路我熟，掌柜也知道我以前干过营造。那就走吧。城里粮价现在什么样？贵，荒年粮比银子硬。所以不换银子。换粮、药、铁锅、木料，要是能换到牛就更好。第一次就换牛，会不会太狠了？你手里的东西要是真能净水，细盐也够好，就不狠。不能让他们知道破庙缺粮，要让他们觉得这东西不是非卖不可。昨天还1斗这个价，今天又涨了。少买点吧，再涨也得吃。先去杂货铺，粮铺直接买，咱们买不起。找能换的人。两位买什么？不买，换货。换货去后屋小摊，我们掌柜忙。等等，这不是裴将士吗？好久没见，怎么跟逃荒队走一起了？路过到我铺子里换货，那得看你们带来的东西够不够看。绿布、净水管、净水片、细盐、手摇灯。这什么？竹筒不像竹筒，铁器不像铁器。盐倒是细，细盐1小袋，换你半袋粗粮。其他这些零碎，我最多添2捆柴。那不换。你还嫌少？嫌你不识货。姑娘，话别说满，县城做买卖不是你说值钱就值钱。那就是。怎么是？打一盆最脏的水来。去，让姑娘露一手。姑娘，水来了，你要能把这盆泥水弄干净，我今天算开眼。净水，这不是药铺才有的活吗？看着像骗人的。
滤掉草叶谁不会？看着。真轻了些啊，还不能喝。所以还有这一步。掌柜，这……再拿一碗井水来。啊！这东西你有多少？不多。刚才是伙计不懂事，姑娘，你开价。我不开银价。不要银子。我要2种药草、木料、铁锅，再加2头能拉车的瘦牛。2头牛？你这也太敢要了。你可以不换。等等，牛我只能给1头，还是瘦的。2种药草，铁锅能凑，木料得下午送。2头牛，1头今天带走，1头3日内送到破庙外，木料也3日内送。姑娘，你这不是小买卖，所以别拿半袋粗粮糊弄我。裴将士，我看这姑娘穿着不凡，这姑娘背后是哪家商队？她没说，我也不问。做生意总得知道货从哪儿来。你不用知道货从哪儿来，你只要知道下次再压价，我就换一家。伙计，点货，给姑娘装2种药草铁锅，再把后院那头瘦牛牵出来。掌柜，真给啊？少废话，你看不出这东西值钱，我还看不出。木料和另1头牛，3日内送到破庙外。送是能送，不过姑娘，破庙那边可不安全，所以3日后可能就不是破庙了。那我送哪儿？到时有人来接。行，姑娘做事儿倒不像头一次出来换货。被人压价压多了就会了。盯着点，别得罪他，也别把人跟丢了。掌柜，你真觉得他背后有商队？有没有商队不重要，他手里的东西能换命。严掌柜这人精明，他会派人跟。我知道。那你还告诉他3日后可能换地方，让他知道货能继续有，但不知道门在哪儿，这样他才会等，不会硬抢。你以前真只是管仓库的？管仓库也得防人偷货、改账、甩锅。换个地方，麻烦还是那些麻烦。你看人挺准。我以前看错过，所以现在不敢省心。他拿咱们试东西，试好了就进城换粮。你们想想，他要真好心，为什么不把仓库全打开？可昨晚确实是他救的人，就1、2个，就能让全村听他的？阿穗他娘喝了那江水，今天还不是渴得厉害？不是，我娘昨晚就病了。你小孩子懂什么？他娘确实咳得重了，看见没有？那东西能不能喝，谁知道？姐姐回来啦！我不在的时候，你挺忙。我是在替大家问清楚，阿穗他娘喝了你的东西，为什么一直渴？他昨晚冻了半夜，姜茶只能暖身，不是药。那谁知道是不是你现在找借口？好，那今天就当着大家，把人和账一起查清楚。这是我用净水管、细盐、手摇灯换回来的，谁领过什么，谁干过什么，阿穗都记了。阿穗他娘昨晚什么时候病的？谁看见了也站出来说。我记了，谁领了姜茶，谁领了毯子，我都记了。你不是想问清楚吗？那就从第一笔账开始。他娘现在还渴，你敢说跟你那碗姜水没关系？姜茶是暖身的，不是药。他昨晚进门前就咳，谁看见了？我看见了，那会儿他就靠柱子边，气儿都喘不匀。我娘昨晚没喝之前就咳了，是姐姐先给她毯子。你们都想着他说话，不靠嘴说。城里换回来的药草，让懂的人看。这是散寒的草药，能熬，不是乱来的。谁知道准不准？不准也比你站着喊强。姑娘，昨晚要不是你，我撑不到现在。三叔，你听见了吧？从今晚起，谁生病，谁领东西，谁干活，都记账，省得有人张嘴就栽到别人头上。哼，记就记，谁怕你？这是什么粮？赵三叔，那是我自己省的。正好，下一笔账先查你，不用吵。之前谁从赵三叔手里领过粮，一户一户说。李婉和，你别挑事儿！逃荒路上谁没藏点保命粮？藏可以，
拿别人该领的藏不行。我家3口前天只领了半碗，我家2个孩子也少了1把。姐姐对不上，少了6户。路上乱，谁记得那么清？现在记清了。那是我的。三叔，我孩子饿得哭的时候，你说没粮了。以后分粮、分衣、分活都写在这块板上，谁看不懂，我念给他听。那你的仓库呢？你敢记吗？敢，现在就记。姜茶取出20包，昨晚用了12包。保温毯15条，发出10条。旧棉衣20件，发出8件。姜茶剩8包，毯子剩5条，棉衣剩12件。原来还剩这么点儿，所以不能抢，抢乱了，谁都活不长。谁知道你仓库里还有多少没拿出来？你们3个跟我到门口看，只看不碰。看完回来跟大家说。真不是满仓粮食，有衣服，有箱子，也有好多看不懂的东西。里面东西每天不一样，拿出来就少。以后取什么也记账。看见了，今天还能取3次，不是我想拿多少就多少。那以后真得省着用。省着用，才能撑到换粮回来。姐姐有脚印，刚才有人摸过来了，说不定就是他自己弄的，想吓唬咱们。你还觉得舱门是我吓唬人？不然呢？那你推。推就推。非绑定者触碰，舱门封锁预警。又亮了！我来，绑定者确认，林婉和。这门认他，认他又怎样？他还能一直不睡。所以今晚开始守夜，2人一组，轮流看火、看门、看脚印，干完记功。不是一个人。脚印浅，走得急，不是来搬东西的。那是来探路。别赶我们，我们不是来抢的，就是看到这边有火。为什么不走正门？怕你们不让进。6个人，2个孩子，1个老人。想留下可以，3日观察，能干活的干活，不能抢，不能乱碰舱门。我们愿意干活。不行，咱们自己都不够吃，还收外人，所以才要规矩。愿干活的留下，闹事的走。你说的轻巧，后面要是来100个呢？后面确实还有人往这边走。姐姐，那破庙装不下了。这里不能久待。地方就这么大，再来人，你让谁睡雪里？往西3里有个背风山谷，以前有人住过，有溪水。能住多少人？收拾出来比破庙强，缺点是入口被盗墓挡住，得清路。荒了那么多年，谁知道里面有什么？你腿都走不利索，还带大家搬。我走得慢，不是看不准路。舱门怎么办？还能重新落门？所以不能随便选。先看山谷，看完再定。哼，你们要折腾就自己去，别拖上大家。我不拖，谁想活得稳就跟上。先清这2根，不要硬推，绳子绑高处，往侧边拖。听你的。就这么几个人，拖到天黑也拖不开。你不拖就别挡路。真有水。娘，这里风小，比破庙稳。有水又怎样？晚上照样冷。所以要搭棚。检测到可落门地点安全等级中，是否重新绑定？落门以后3天不能搬。现在后悔还能回破庙。姑娘，破庙漏风，这里有水，我们留下。我也留下。重新落门，落门成功。门真跟来了。现在按山谷规矩来。老人孩子先走，能搬的搬柴，能扶人的扶人，东西带不完就带能用的。急什么？破庙又不是马上塌。舱门已经落在山谷，
以后物资只在山谷发。那我走。你们就这么听他的？他有门也记账，跟他走，心里踏实点。老人孩子住背风坡，火堆在中间，舱门旁边不能睡人。舱门3步内不许堆东西，不许守私人铺盖。舱门旁边不能睡人。规矩一条接一条，你不累吗？乱起来更累。不要倒！先把人挪出来。绳子绑错了，得重搭。路面朝外斜，风从这边来，两个人压脚，别站棚底。能动的过来扶，扶完记公分，今晚先领姜茶。姐姐，小心！这种风搭了也白搭。不搭，老人孩子现在就冻着。现在放手。稳了。我也冷。刚才扶棚了吗？我年纪大。那守火，守满1轮也有。今晚能睡了。那边有旧水渠。这不是天然沟，是以前有人修过，清出来水能引到棚子旁边，能省多少事？不用天天去溪边打水，厨房洗地以后种菜都能用。哼，你说的容易，石头冻成这样，谁挖？愿意挖的记公分，今天先清10步。为什么先挖这边？这边地低，水先走低处，乱挖水会倒灌。一个腿脚不利索的，还真把自己当匠师。他画的线你看不懂，可以问，别站着算。水动了！啊，真能引水！这边塌了！停！都别再挖！都推到石头外面，别踩边。土层空了，再挖，整段都会塌。我就说不行，你们非听一个腿脚不便的。是我看错了土层。听见没？他自己都认了。认错不是坏事，明知道错还硬挖才会出事。能改吗？能，从高处绕半尺，水走慢一点，但稳。又要重挖，大家的力气不是力气。刚才没伤人，是因为他喊停快。现在改图，今天公分照记，塌掉的地方我从仓库工具里补。我听裴师傅的，刚才要不是他喊，我脚都踩进去了。从今天起，危险地方先划线，没听安排不准下手。先停工，我去看今天有什么。今日刷新旧具铁钉、手套、撬棍、麻绳，今日可取物次数5。没有粮，全是干活的东西。以后山谷按工分发东西，修渠、搭棚、烧水、守夜、缝衣都记。老人孩子干不了活，难道不给吃？干不了活的按旧主发，能干活还想白拿的没有。这样公平？公平？谁记账谁就能偏心？我不会乱记。阿穗记1份，夫人队再记1份，晚上对账谁都能看。我识字少，但数数会，够用。戴手套，别徒手搬东西。姐姐，这里还有盐和肥皂。明天进城。姑娘来的正好，上次的木料我正准备送。这次换2种和木料，还是不收银子。盐是好盐，可现在粮价涨了，换不了上次那么多。那我少换，剩下的问别家。姑娘，县城能吃下这种细盐的铺子不多。能吃下的人不多，想吃的人不少。姑娘说话还是这么直。2种木料，2口铁锅，我给你配齐，再加药草。唉，你是一点亏都不吃。山谷里30多张嘴，吃不起亏。山谷来的火。
小姐，盐记铺子收了一批细盐，还有能净水的东西，听说都是山谷那边一个女人带来的。山谷？逃荒的人？是，可严掌柜对她很客气。严掌柜那个人，没力不会低头。去看看。别摆架子，先问他愿不愿意把货供给沈家。明白。姑娘，有句话我得提醒你，县城沈家管着不少粮铺和车马行，他们要是盯上你的货，不会只买1、2次。他们想买，可以按规矩买。他们以前买东西不太排队，那就从我这儿开始排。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哪位是林姑娘？我家小姐想跟姑娘谈一笔大买卖。林姑娘，沈家愿意高价包下你手里所有货，盐、肥皂、净水物都要。高价？那还等什么卖呀？有了银子，咱们能买粮吧？沈家包下以后，别人怎么买？那就是沈家的事儿了。也就是说，山谷的人以后也得从沈家手里买回来。姑娘，做买卖总要找靠山。山谷缺粮，不缺主人。你别逞能，得罪沈家，粮价一涨，大家都跟着饿。林姑娘，赵三叔这话虽然粗，也不是没道理。县城粮价确实不是谁都能扛住。货可以卖，规矩不卖。沈家要买，和别人一样排队。那我回去如实禀报。你这是把全谷人往火坑里推！粮铺涨价了，今早刚涨2成。听见没？我昨天怎么说的？他非要得罪沈家。粮又涨了，那咱们怎么办？先看账，现有粮，省着吃能撑7日，要草够3日，木料今天到，先建粮仓。7日后呢？靠你这块板子填肚子。 7日够我们做2件事：第一，建仓；第二，继续换货。粮价会涨，但不是所有商户都愿意听沈家的。只要你有货，就还有路。希望是莲。姐姐，没有吃的。哼，看吧，老天都不帮你。不是粮，也能保粮。建分仓够了。这些能建仓？能。粮不能全堆一处，潮了、丢了，被人动手脚，都麻烦。说的好听，工具能当饭吃。粮放坏了，就真没饭吃。裴照画图，青壮建仓，妇人缝粮袋，阿穗记工分。今天先搭3个小仓，不建大仓。为什么不建一个大的？省事儿。分开放，一个出事，另外2个还能用。这个稳。钥匙总得有人管。钥匙不归一个人。3座仓，3户管，晚上公开对账。1号仓给老人赵伯管，2号仓给妇人队管，3号仓阿穗记账，钥匙交给严审。我在队里管粮这么久，你不给我，就是因为你管过，才要换人。你什么意思？之前少的6户粮还没算完。我管1号仓，每天开仓都让大家看着。2号仓也一样，以后谁想动粮，先过3本账。说，那现在怎么办？他不是宝贝那些雨布吗？换一块，看他怎么分。谁干的？昨晚还好好的。不是风刮的，是刀划的。山谷里人这么多，谁知道是谁？姐姐，昨晚赵家哥哥守这边。小孩子别乱说。你说，我就是不小心划了一下，不小心划成这么直。10日公分，赔这块布。今天开始，你去修水渠。1块布而已，你至于吗？1块布下面睡着7个人，血漏1晚，病倒的不是布，该赔。林姑娘，山谷规矩倒是比我想的还多。林姑娘，昨日管事回来说你不愿把货交给沈家，我想着也许是他话没说好，他说的挺清楚，你们想包货，我不卖断。一个女人撑这么多人，
不容易。沈家有粮铺，有车马行，也有铺面，你靠着沈家会轻松很多。听听人家沈小姐说的多明白，有靠山不用，非要硬撑。靠山要是伸手拿走货源，那不是靠山，是换主人。林姑娘误会了，我只是想看看你凭什么让严掌柜和这些人都听你的。凭这些，连钥匙都分开管，粮食大家活路，不放一个人手里。那几个会记账、会缝补的女人记下来。沈小姐看货可以，看人也要按规矩。人心又不是写在板子上的。林姑娘，这些妇人跟着你风吹雪打，太辛苦了，干活记工分，不白辛苦。你会记账，也会缝补，来沈家，1个月给你2袋粮。2袋粮啊，这可比在这儿强多了。想去可以，山谷不扣人。婉和姑娘，我家孩子还小，你自己想清楚。沈家要的是你的手艺，山谷给的是你的工分和位置，去哪儿你自己选。人往好处走，不丢人。姐姐，就让他走吗？他自己选的路，得让他看清楚。林姑娘，人心真不是一块板子能留住的，那就看谁给的是真位置。你怎么回来了？沈家说我手慢，只让我去后厨搬柴，账本没让我碰，针线活也没给。自己要走的，回来干什么？想回来？想，可我昨天走了。山谷规矩你知道，回来可以从低工分重新做起。我愿意。先把裂开的棉衣补了，补完记半日工。谢谢。他都跑过一回了，还给机会？犯错肯认，就从头做；不认错还闹事的，才该防。林姑娘，县城出事了，有人冒充你们的肥皂。这不是我们仓库里的。可外面说这是山谷货，有人用了起红疹。沈家已经放话说你们货不干净，这不是砸咱们招牌吗？你还知道招牌？颜色不对，边儿也粗。我们分出去的肥皂都用油纸包着，这块没有。以后每批货做货签，出仓日期、数量谁经手全记。姐姐，我能画记好，比如1横是第1批，2横是第2批。好，阿穗记主账，妇人队贴签，严掌柜收货时也签一份。3份账一对，假货就混不进来。明天进城当面验。假货商贩已经在铺子门口等着，说货签也是假的。这就是山谷货，用了出问题，他们还不认。别怕，照账念。来了正好，你们说不是，那拿证据。我收过山谷3批肥皂，日期、数量、封签都在这儿。第1批20块1横签，第2批30块2横签，第35块3横签。你这块没有油纸，没有批次横签，边角也对不上。你们现在补账，谁不会？那我铺里出货记录也是今天补的。严掌柜的账可不是乱写的。这是我刚领的山谷肥皂，你们看，油纸里有签。我也是从别人手里收的。那就去找卖给你的人，别拿山谷背锅。林姑娘，这次反而把你们货签打响了。假的多了，真的就得更清楚。为什么不进？林姑娘，不是我们不送，沈家那边说了，接山谷的单，车马行押金翻倍。我们小本生意赔不起，看吧，得罪沈家，路都没人走了。不是路没人走，是有人不想让路好走。还有别的路吗？有，山谷东边一条小路，绕乱石坡，人能走，车不行，修一修，小车能过。乱石坡，那地方脚都站不稳。那就修。修好了，我们赶走，押金翻倍，我们就不走沈家车马行。我联系小商户分批送，先用小车。今天停水渠，先修路，修通了，山谷不看谁脸色接货。这路真不好走。早说了，修不成。裴照，怎么修？大石不搬，压成边，碎石填坑，坡口要铺横木，不然车轮会滑。今日刷新：旧手推车、手套、撬棍、麻绳、木楔，今日可取物次数5。姐姐，仓库刷出推车了。又让他撞上了。手套给搬石的人，
撬棍给青壮，木阶给裴照，阿穗记公分。好。能过半段了。天黑前修到山口，今晚加姜茶。说就撬2块，让车走不了就行，别留下痕迹。昨晚明明铺好了，石头被撬过。姐姐有脚印，脚印多了，凭什么说是我们？没说是你，先查工具。昨天领过撬棍的，来还工具。少一把，可能落路上了。那就找。找到了。我就是拿错了。拿错了？为什么藏柴堆后面？这点事儿都办不好。大家都听见了。路基坏了，木料耽误半日，赵家赔15日工分。凭什么？就算是他撬的，也没伤人。没伤人是运气，车翻了压到孩子怎么办？三叔，这回你过了，连你也帮他，我帮规矩。赔工分不赶人，再有下次离开山谷。我赔你。路继续修，今天修通，所有修路的人加半日工。林姑娘，沈家听说山谷缺粮，特地送低价粮来了。低价粮？这批粮比县城低2成，只卖3日。听见没？低2成，还不快买！要是真便宜，能撑好些日子。条件呢？小条件，以后山谷出的盐、肥皂、净水物优先供沈家。优先就优先呗，先把粮拿到手才是真的。先验粮。沈家的粮还信不过？山谷规矩，入口的货都要验。这不是好粮吗？下面颜色不一样。路上受了潮而已。那就一袋一袋倒开。这粮不对，外面铺好粮，里面塞坏粮。各位误会了，这批粮只是旧了些，煮熟一样能吃。潮过，不能久放。这样的粮，县城铺子都不敢摆门口。严掌柜，你这是要跟沈家过不去？我只是会看粮。沈家送粮16袋，外好内潮，山谷拒收。可低价。三叔，你想吃你买，别让孩子跟着吃坏粮。粮可以卖，坏粮不进谷，条件也不用谈了。林姑娘，话说的太满，后面不好收。粮袋都倒开了，还想我帮你收？低价粮都压不住他，他当众验粮，还让严老板作证。那就别在山谷闹，请他来县城宴席，当着商户的面谈。小姐是想……他不是最会讲账吗？那就让他在所有人面前把账讲清楚。县城商户都去，沈小姐这是要当众压你，那就别去，去了丢人，别连累山谷。不去，别人就只听沈家说。姐姐，我跟你去，我记得货签账都在这儿。我也去，路手。阿穗留下看公账，你把批次账整理好，让严掌柜的人送来。我马上整理。林姑娘肯来，我就放心了。沈小姐请我，不就是怕我不来？听说山谷货签严谨，正好今日有件事想请你当面看。有客人用了这块山谷肥皂，身上不适，林姑娘总得给大家一个说法。可以，先等我的账来。账若来不了呢？来了。这张写的是3横签，第3批。没错。第3批肥皂15块，出仓日是初8，经手人妇人队，收货人严记。我这边也记着。
15块，当日全入柜，3日后卖完。那这块是哪里来的？边角粗，没有油纸印，货签墨迹也不对。林姑娘，货签也能仿，只靠这个怕是不够，所以看数量。第3批15块，严掌柜全收。沈家这块要是真的，就多出第16块。我铺子没收过第16块。管事，这块货是谁送到沈家的？下面人收的，回头我查。不用回头，今天说山谷货有问题的是沈家，拿不出来源的也是沈家。林姑娘果然会算账，被人甩过锅，不敢不会。既然误会说清了，那我们谈正事。山谷货源，沈家想买。宅子、铺面、银票，换你山谷货源的优先权。林姑娘，这对你不亏。这还不卖？他是不是傻？你卖的是山谷的命。你撑着那么多人，迟早会累。沈家接手，你能轻松很多。沈家接手以后，山谷的人买水、买盐、买肥皂，都得看你们脸色。做买卖哪有不看脸色的？那就从我这儿改。货可以卖，货源不卖。沈家要买，和所有商户一样，登记、验货、排队。没有沈家点头，山谷集市未必开得久。那就看谁先撑不住。沈家接下来会囤粮抬价，那我们不止换货了。你想开集市？山谷自己定价，自己验货。以后山谷设固定集市，进股交易，先登记，后验货，再摆摊。你还真敢开集市？沈家能让你开？集市开在山谷，不开在沈家门口。严记第一个报名，药草、木料、小铁器都能换山谷货。我有布和针线，能摆吗？能，价写清，货验清，不许哄价。那摊位费呢？前7天不收银子，每摊交一份公仓物资，粮、柴、药都行。粮区、布区、药区、工具区。集市口要留宽，人多会堵。听你的。沈小姐说了，第1天就让她乱起来。布料低价卖，谁抢到算谁的。粮就这几袋，要买快买，晚了翻倍。这就乱了吧？阿穗，查摊位登记。布区没有这2个人，粮区也没有，没登记不能摆。我们带货来卖，你凭什么敢？凭你站错区，没登记，乱喊价。山谷规矩，我第1个签的，要摆先登。对，我们都排了，他凭什么插进来？不卖了还不行？行，离股。这么多人，你还真管得住？管不住人心，就管账、管门、管摊位。今日刷新完成。姐姐，仓库里有灯。不用油也能亮。挂集市口，夜里能防乱，也能引路。姐姐，山谷像白天一样，晚上冯姨也不怕看不见了。亮成这样，外人不都看见了？前面有人吗？我们看见光，想讨口热水。人又来了，粮够吗？按昨晚规矩，3日观察，能干活的登记，老人孩子先安置，闹事的不留。裴昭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哟，还有人认识你？真是你！我还以为你早离开这一带了。周远，你怎么逃到这儿？营造房散了，沈家那边问过你的事儿，还想找你以前画的图。听见没？沈家都查他，他以前肯定有问题。有问题就说清楚，别靠喊。不是他有问题，以前营造堂赶工，东家想省料，裴照不肯改良图，后来腿伤了就被赶出来。暖棚是谁搭的？水渠是谁改的？小路是谁画的？裴师傅，没有他，乱石坡还堵着。山谷不靠过去定人，看他现在做了什么。还有一事，沈家的人在问你的水渠图，说要高价买。他们想动水，旧图从这里引水，近，但容易被截。沈家若拿到这张，会以为水从北口进谷。真正的引水口呢？我今天改到东侧了，路远一点，但藏在石坡后。所以他们偷到旧图也没用。不但没用，还会挖错地方。嘘，
你偷听什么？我就是路过。路过到工棚后面。这是沈家的袋子。放他走。放。让他把旧图带回去。不对啊，没水。可以接主渠了。别急，先放小口，水太猛会冲坏渠壁。听他的，慢慢放。水来了！以后不用一趟趟去洗便条了。真进谷了，真进来了。接下来能用水做什么？厨房、洗涤、暖棚，再有木架和薄布，可以试着种菜。雪天种菜，你们越说越离谱。水通了，才有资格想下一步。走，看看今天给的是粮还是办法。姐姐，这些不能吃。我就说吧，仓库也不是天天帮你。不能吃不代表没用，耐寒菜种育苗，简易储粮防潮，木架搭建。这些轮轴还能用，能盖小水车。这些破零件还能转，修一修能。阿穗，把能看懂的图画下来，贴到工棚。我画。看几本旧书就想种菜修车？以前靠仓库救急，以后山谷得自己长东西。姐姐，有种子。明天试种。哼，雪还没化呢，种菜你当这是春天？所以不用地里种，先用保温箱育苗。棚里挡风，箱子保温，水区有水，可以试。那我们怎么做？种子不能全下，先试3箱，成了再扩，不成也不把种子浪费光。第一批3箱，妇人队看护。哼，就几粒种子还记这么细？吃的东西都要记细。姐姐，绿了，真的绿了。雪天还能长菜啊？能长就能活。谁干的？这可是大家守了3天的苗。昨晚我走的时候还好好的。昨晚谁值夜？第一轮是周二叔和外村来的李山，第二轮是赵家哥哥和严婶。这脚印从暖棚到外来者棚区。我没想全拔。那你想拔几颗？谁让你做的？沈家的人给了我一小袋粮，说拔掉苗山谷就撑不久。外村人就是靠不住。你收粮毁苗，山谷留不了你。我家孩子还在这儿。孩子可以留，你离谷。沈家给粮，不只给了我一个。收过沈家粮的自己交出来，今天交，记过，降公分，以后查出来，离谷。你这是吓唬人。我收了，但我没做事，我怕孩子饿，就藏了。记上，降3日公分。以后守夜不能单独排你。姐姐，3个人。关键岗位以后2人互查，暖棚、舱门、粮仓都一样，这样稳。赵三叔，小丫头。看见什么了？你要是乱说，以后没人敢跟你玩，懂吗？你收了沈家的粮。闭嘴！怎么了？他棚里有沈家的粮，他还不让我说。小孩子看错了。那就打开。凭什么搜我棚？你想清白就自己打开。这也是看错了。你有2个选择，离谷或者从最低公分重新做起，粮袋充公。我一把年纪，你让我从最低做？规矩不看年纪。
我留下。明早挖沟去。这活是人干的吗？以前你分粮，我们也没少干。赵三叔，上午半日挖渠3步，计半工。才半工？标准是5步1工，你挖了3步。按工分，半碗。就半碗啊？你以前也这么分给我的。掌柜，沈家囤的高价粮卖不动了。山谷撑住了，县城小商户就不会全听沈家了。备车，去山谷。小姐，粮价抬上去了，可买的人少了，小商户都在等山谷集市。山谷那边还有粮，不多，但他们有暖棚菜，还有严掌柜帮着周转。严掌柜倒是会站队，要不要再降价压他们？降价只会让他们买，换个办法。车马行押金再提，接山谷单的不给账期。林姑娘，沈家说了，谁再给山谷送货，以后不给赊账。账期我给你们垫3日，货卖完再还。严掌柜，你真跟沈家对上？不是对上，是做能做的买卖。山谷不拖欠，入谷货当天记账，当天结一半。那我们试一回。林姑娘，我们真不敢接了，押金又涨了。接山谷一单，押金翻1倍，我们赚的钱还不够赔。沈家这是断你路。支路能走吗？人能走，小车能走，大车不行。夜里走得有灯。仓库有太阳能灯。挂支路，今晚接第一批货。这路真能走？跟灯走，别踩边。商户甲布3捆，药草2包，已入股。沈家管大路，管不了山谷小路。货进来了。明天集市召开。山谷结账比县城快，沈家拖半月，这里当天给一半。可沈家断账期怎么办？愿意跟山谷做的，我严记先垫3日，3日后按货结。你真扛？不是我一个人扛，山谷货签清楚，账清楚，亏不了。今天所有换货价写在这儿，谁觉得不合适，可以不卖，不许临时抬价。我摆，我也摆。他们这是要绕开沈家了。小姐，要不要再压严老板？压不住了，他已经站到山谷那边。备车，我亲自去谈。林姑娘，山谷如今倒是热闹。沈小姐要买货，先登记。今日我是来谈合作，合作也要说清条件。沈家不再包下所有货，但盐、肥皂、净水物要优先供给沈家。不行，林姑娘，沈家已经退了一步。山谷也只给一个规矩，想买登记验货，排队按价交易。你就不怕沈家彻底不来？你若真不想来，今天不会站在这里。林姑娘，真是一点面子都不给。山谷给规矩，不给特权。姐姐，沈家车队要登记吗？问沈小姐，登记。沈家也排队了，这山谷规矩算是真立住了。小姐，咱们真排？不排就进不去，先进去。沈家粮6袋，布3匹，药草2包，先验粮。沈家的粮也验？上次不验，就进没粮了。货好自然进，货不好，谁的都退。以前这县城是沈家让别人等，现在轮到规矩让他们等。现代侧通道异常波动。现代找到他备份的东西，不能让他留证据。找到他的备份，入户单、盘点照片，一个都不能留。他人都不见了，还找这些干什么？
合作商明天来查账，查出来，你跟我都跑不了。现代侧通道短暂开启，停留时间有限。姐姐，你要回去吗？那边就是你原来的地方。那里有人把30万黑锅扣我头上。山谷这边今日集市还没收摊，登记照常，验货照常。阿穗看公账，妇人队看粮仓，裴照看入口。我能看好。你去多久？现代停留上线，一炷香。一炷香？一炷香能干什么？够把一笔旧账翻出来。这边我守着，你回来还能接着看。你先替我守着，回来我自己看。郑总，他要是回来了怎么办？人都失踪了还回来，让你失望了。你从哪儿出来的？你回来正好，赔偿单还没签。还想让我签？账在这儿，仓库你管，货少了就是你责任。 6月12号，你们把200箱改成120箱，80箱去哪儿了？我不知道，是系统导出来就这样。你还留着？被你们逼着赔30万，我当然留着。郑总，不是说今天清库存，怎么里面炒成这样？来得正好，你们要查库存，我帮你们从第一笔开始查。原始入库200箱，盘点照片200箱。 假账簿120箱。郑总，这80箱是谁改没的？这是林婉和管仓失误，他现在是想甩责任。郑总，那天我也在，确实是200箱。你闭嘴！不止姜茶、旧棉衣、保温毯、压缩饼干都被改过数量。林婉和，你别都推我身上，账是郑总让我改的。你胡说什么？你说先把亏损压到他头上，等合作商撤货再处理。我只是照你说的做。郑总，我们的货放你仓库，你就是这么管的？ 误会，都是误会。这张30万赔偿单也误会？合作先停，库存重新点。别啊，咱们能商量。我的工资今天结清，我的黑锅今天卸下。现代侧通道即将关闭。林婉和，你去哪儿？去一个账更清楚的地方。 姐姐回来了。你不在的时候，沈家验了2袋粮，有1袋退了。商户甲交了药草，严掌柜补了3捆木料，都寄了。记得很清楚。山谷没乱，你放心。那边的账清了？清了，欠我的工资拿回来了，黑锅也甩回去了。一炷香能把黑锅甩回去，你那边的人也挺好糊弄。有账不用糊弄。今天沟渠5部，1工。 我看过，是义工。原来我不是撑着山谷的人，规矩才是。按他们的规矩来。沈家粮4袋，布2匹，药草1包。先验粮。昨天验过了，今天还验。每天入股，每天验。按山谷规矩来。这1袋能记。记上。沈家都验。 我们更没什么好说的，这就是规矩的好处，谁来都一样。林姑娘，今日沈家是来做买卖，不是来抢规矩。那山谷欢迎你，赢得不算轻松，山谷每个人都不轻松。我也按规矩来。赵三叔，1工1碗粥半块饼。以前我少分了你家粮，账已经补了，以后按规矩来就行。行。你没赶他走？赶走容易，让他按规矩吃饭难一点，也有用一点。山谷现在像个地方了，还不够，人越来越多，棚子不够，集市也挤。第2股可以动了。 工坊、菜棚、住处，集市要分开。姐姐，这是新账本，旧木板快写不下了。那就换账本。姐姐，第1页写什么？写公账。公账。账本不是为了管人，是为了让人不被糊弄。像赵三叔以前少分粮那样。对，
也像现代有人改账，想让我背30万。那我以后要把账记得很清楚。账房阿穗，给我寄1包针线入库。好，夫人对，针线1包入库。第2股地势高，适合住人。第1股留集市和公仓。工坊放哪儿？水渠下游，方便用水。明天开始扩谷。青石3人，半日工；搬木2车，1日工。我这趟算不算？算半趟，你还得再背1趟。小丫头记得真细，公账就得细。住处不能挨着工坊，火、木屑、油都危险。那按你图纸分区，住处、工坊、菜棚、集市4块分清。这不只是避难地了，像个小镇。先把地基打稳，名字以后再说。姐姐，仓库里有1块空白木牌。姐姐，这次怎么只给牌子？仓库也没东西给了吧？木牌能吃？不能吃，但能立名。集市入口正确牌。写山谷集市。你来写。我字不好看。账是你记的，人是你看着登记的。这个牌子你写合适。写的端正。我手都抖了。以后别人找来就认这块牌。山谷集市，名字倒是直白，让人看得懂就行。山谷秩序稳定，救货仓即将升级。工账已建立，工仓已建立，工房规划完成，集市运行稳定。姐姐，她是在夸我们吗？像是在验收。一个门还会验收？他一开始给救命物资，后来给工具、书、灯，每一步都像在逼山谷自己站起来。不是让我一个人拿东西出来发，是让东西留起来，也是让人守规矩。救货仓升级条件已满足，升级后刷新物资将优先匹配山谷建设需求。以后他知道我们缺什么啦？不是想要什么就来什么，但会更贴近山谷要做的事。是否确认升级？你来定。升级。救货仓规则更新完成，工仓补给、工房建设、种植扩展、集市流通。提示：物资仍需登记取用，不可无限取出。还要记账？当然要记。升级不是让人乱拿。第2股的菜棚能扩了，妇人队也能多开2个缝补摊儿，集市账房也够用了。沈家也可以投木料入工坊，按山谷账走。可以，先登记。我知道，排队。赵三叔，那个要入工仓，不能直接拿。我知道，我就是看看。原来仓库给我的不是退路，是一条活路。工仓入防潮布2捆，工坊领磨盘零件1套，菜棚领支架6根。账房阿穗越来越像样了，账得清楚。赵三叔，今日1公半，粮1份，菜半份。按规矩来。沈家木料入工坊，按账结。少1捆，要补齐才能入账。小姑娘，这都要查？补齐。第2股地基稳了，春前能住人。工坊和菜棚先动，住处慢一点。别赶工。听你的。今日开仓，先工仓，再工房，最后集市。我记。妇人队搬工仓。商户这边等登记。我去工坊。以前他们说旧货卖不掉，是我的错。姐姐，下一批该你确认了。现在这些旧货就养活了一座山谷。